其实白熊计划其实很简单，就是它其实就是借由北极熊去讨论动物园这个议题。那当初其实也是修完老师的课之后，好像过了一段时间，我发现好像网络上出现了几篇讨论动物园的文章，然后好像有一篇有一篇用了我在台北动物园拍的一张照片。那时候我看了文章之后，我觉得很有道理。可是这样的道理，会不会只有喜欢动物的人看到那一篇文章？因为就是批判动物园的文章。对，就是他是在我忘记是在哪一个网页上面的，他是。好像也是一个台大学生写的，好像有几篇这样的文章，啊，因为他的平台是动物相关的平台，我就想说，可能一般的民众不一定会看到这样的文字，那时候我就想说，是不是可以用其他脉络来处理这一个，处理这个议题，所以我就开始去到处去，到处就是也没有很积极的，就是有的时候去动物园的时候就会看一下动物园是什么样一个情况。其实一开始做的时候，其实我是，我也是对动物园蛮反感的。那所以我后来就找到了北极熊这一个物种。那很特殊的是，民众看到北极熊在人为环境里面，他自己居然会开始讨论这个熊该不该在这里面，也就是说，我根本还没有开始做这个计划，民众就会对这个物种起反应，而且不止一个地方。所以那时候就想说，那我如果锁定这个物种，我是不是可以做出一个比较强的系列？我是不是可以透过单一物种来讨论这个问题，讨论更深入，而不是泛指说所有的动物可能在动物园里面都有问题。那 我那时候就做了这一个决定，说要锁定这个物种。那其实仔细想一想，就是可以发现，其实北极熊它其实汇聚了很多条动物园可能出现的问题的线。比如说它既是明星动物，它也是异地动物，就是很远的地方，原本栖息地在很远的地方，那可能它可能来热带或者是温带这个地方，异地动物，那它又常常适应不良，所以这个物种好像可以把动物园的议题带得比较深入，所以我就开始到处去做这个记录，但是后来走的地方多，想法也会跟着改变，就是那时候我就常常会跟动物园里面的饲育员或者是里面的兽医聊天，他们有的也觉得说自己的北极熊圈养区有问题，像老师的封面那个这本书的封面那个比利时这个动物园，他的饲育员是一个他是一个好像是一个肯亚人。他因为很热爱动物，所以来动物园。那我问他说，就是这个动物园，他觉得这样子 O 不 OK？ 他觉得不行。可是就是他因为这个园区太小，而且在水泥地上，熊难以适应。可是目前来说，就是园区没有办法做改变，所以他很多人其实是知道有这个问题的。那后来我就发现，其实多跟动物园里面的内部的人聊天，可以让我学到蛮多不一样看事情的角度。那比如说我在英国曾经看到，在苏格兰曾经看到有一只北极熊，它的屁股的毛那个掉得很凶，就是整个已经变成一片一片掉下来。然后那时候我就直觉说，哎，它是不是有皮肤病，所以它局部掉毛还怎么样？然后我一开始觉得有问题，然后后来我找了饲育员来问，然后他说掉毛其实是因为他跟另外一只北极熊在玩的时候被抓掉的，所以有的时候其实我们想的跟
我们原本想的结论，其实有的时候可能是有问题的。我的意思是说，有的时候我们在看一个动物议题的时候，有的时候我们心里面其实已经有结论，说这个是好或者是不好，然后再由这个结论去想要找到我们想要找的答案。可是这流程，对我来讲，就是我发现我也是用这个方式去做这个题目，那做到一半的时候发现说，其实这并不一定是做这个题目的或者是做动物问题的一个好方式，有可能可以把它变成一个假说，就是先不要那么确定，然后再去试图的去找这个结果，看看可不可以印证这个假说，我觉得会比先把假说变成结论来的方便。就是有时候太快有一个结论，然后也许是一个很激进的，可是你会发现它只能在同温层里面，就是其他人可能根本不想要听，就是说啊，反正你就是要批判动物园不要存在就对了，然后所以你反而是想要去看到在不同的动物园里面各自它面临了什么样的困境嘛。那我觉得蓝熊计划有一个有趣的地方是，常常我们对动物园的批判的论述里面也有一种说法，就是说啊，你们只关心明星物种，已经都过度资源投在明星物种上了，可是你反而是就从明星物种开始就好，都说只关心，那我们真的就来关心一下到底这个我们只关心的物种我们把它关心成什么样了。我觉得那好像就等于说，它会有一种，如果明星物种都还只是这样，真的更不要说其他的可能是怎么样。它也会有这种代表性，然后去可以就从这个虽然看起来只是单一物种，因为有时候我们会说，你只关心单一物种，可那这个单一物种的困境，你真的了解了吗？我想至少透过白熊计划，有相当程度，就是大家就对这个物种的困境会更了解，而不会变成现在已经被用烂了、被说烂了之后，北极熊已经变成是一个反正救地球啊、暖化呀、任何的一个口号就先用它。可是实质上那个更具体的，他们在不同的那个动物园里面的一个状况是什么？我觉得应该是你最大的收获吧，就可以看到这些口号以外的这些细节。其实有一个很大的收获是，动物园并不是一个单一名词，它其实包含一个很广的光谱，它有很可怕的那个以娱乐为主，甚至它广告就是说我就是一个娱乐动物园。那到有一些庇护所，其实它也开放民众参观。那其实这是一个很广的光谱。那如果我们但就说，就是我反对动物园，其实我们是在反这整个从一个极端到另外一个极端光谱。其实这并不是一个很理智的一个说辞。所以我觉得很多东西是要更深入的去探讨。哎，这个东西，它可能有负面的可能性，可是它有没有正面的可能性？那假如说我们已经先下结论，这个东西就不应该存在，那等于是说你自己也不愿意去研究这整件事情，就先说别人不应该存在，那我觉得就是比较可惜的。那再简单讲一下我做创作的一个小感想，就是其实。就像在现实生活里面，其实动物议题在艺术这个范畴里面，它还是相对冷门的。所获得的资源可能也像现实政治和社会一样，也是一样，搞不好也是比较少的。很多的空间或者是奖金或者是补助，它可能都是以人为中心在出发的。可是我是感觉说，做动物相关的题目对我来讲反而是一个不错的事情，因为在这一个以人为中心思考的脉络底下，我可以用我的角度去带给原本其实对动物其实并不很有兴趣的观众，我可以接触到这一些观众。那当然也会得到很多很多挑战，可是我觉得这些挑战是必须的，因为只有透过挑战和对话，我觉得我们才有可能把这个问题思考得更透彻，这样子。